台东县在去年的新生儿数目只剩下3500人，少子化现象加上新手父母照顾新生儿缺乏经验，合格的保姆因此成为了新手父母的普遍需求。台东县连续第二年表扬31位用心照顾托育婴儿的保姆，县长黄建廷更希望父母亲能够多生几个，增产报国。为我做上分分反差，陪伴我长大，感谢亲爱的老师教导我无穷尽知识，指引人生迷茫方向，陪伴我长大。台东的保姆圈就像个大家庭，200多位合格保姆交换心得，互相鼓励。现在少子化问题真的非常严重，以台东县来讲，我们现在2岁以下的小孩，就是0到2岁，全台东县只有多少？只有3512。托育优质奖颁发奖座主席，好，第一位王慧美，第二位任慧云，第三位李秀。过去这十几年来，我们台东县出生的婴儿数已经减半，减剩一半，剩下十几年前的一半。有位家长呢，要来献花给我们李慧云保姆。好，我们可以邀请家长带着大家回东一圈吗？15年，应该15年，我只带个4个小朋友。我带的小朋友通常都会4岁以上，都跟我接触到4年，所以都感情很好。好感动的时刻。觉得保姆是什么？幸福的，每天都会接触到很快乐的事情，因为小孩子是每天在成长，每天他会给你不同的快乐，很多事情是他教我的，不是我教他的。台东县在全国独创母爱节，就是为了让辛苦的保姆群知道他们和父母亲一样伟大。我们一直努力在从协助托婴托育，挹注更多的资源在这个部分上面在努力啊，包括跟我们跟东大合作啊的托婴托育中心。尽管经济因素让大多数新手父母对养儿育女望之却步，黄建廷指出，新生儿人口大幅下滑危机的同时，更希望出生率能够超越整数。议长饶清玲身为女性，特别能够体会保姆工作的付出和辛苦。所以在这里感谢各位妈妈啊，保姆们哈，母母们把别人的孩子当自己的孩子在养育。就像饶清玲衷心的感受一样，这个世界上最伟大的，除了妈妈，还有用心良苦的所有保姆。记者赖永成，台东市报道。